作为药剂师，我每天遇到不少男性长期反复咳嗽，而且对冷气敏感，甚至走路不到5分钟就喘。我一向强调睡眠饮食是基础，但是对于吸烟或者在冷气环境工作的人，你没办法完全避免环境对肺部的伤害，所以用哺乳汁去深层修复气管和肺部非常重要。在我接触的客户中，这些肺不好的男性持续调养3个星期，就能明显感觉到呼吸顺畅，中气变足。我在这里介绍一款第三方验证过，我比较 OK， 推荐这群朋友调养的哺乳汁，它是临床验证活性极高，而且更快看到效果，同时不会对内脏造成负担和副作用，而且他们家有30天退款保障，所以可以放心入手。